今天啊，我们来聊个有趣的事儿，就是前两天啊，我在 X 上看到一条推文，那这个推主呢叫做 Peter Levels，是个很有名的独立开发者，那他也刚接受了大名鼎鼎的 Lex Fridman Podcast 的采访。那他的推文啊是这么写的，他用一个公司的 CEO 是否做举重训练为筛选标准，制作了一个投资组合，结果他回测发现啊，他的这只 ETF 在过去的4年里的表现是标普500的2.4倍。他还说啊，假如 Google 的 CEO 也做举重的话呢，他相信在过去几年 Google 的表现肯定会更好一些。很显然这是个玩笑啊，但是在看完这个推文之后，某种意义上我反而希望他是认真的。这是因为啊，这条推文让我想起来之前读到过的一本书里讲到的一个重要的概念。那这本书呢，我们视频最后再揭晓啊。那他说啊，我们很多人推崇的标普500指数是存在缺陷的，而这种缺陷能够让你找到无数个可以帮你打败市场超过90%人的投资组合，哪怕这个组合的选股标准是像这条推文里的那种近似搞笑的条件。所以啊，在今天这个视频我就想跟大家聊一聊，就是标普500这样的指数到底存在什么缺陷，为什么理论上人人都可以打败它，但是我们不敢这么做，反而大多数人最后都选择了类似标普500这样的市场指数。那想要理解市场指数的缺陷，你首先要明白，就当我们说投资了标普500指数基金的时候，我们到底是买了什么？那很多人会说是买了500个股票，没错，但是这没有回答到问题的本质上。那这个问题的根本是就是当你投资一个指数的时候，你是在按照指数的选股和分配比重来投资。假如我们拿100块来投资这个标普500，请问你究竟应该如何分配这100块到这500家公司身上呢？是每只股票平均投2毛钱，还是说你把钱给苹果多一点，给 NVIDIA 少一点呢？那标普500的分配方式呢，就是市值加权。那它的计算方法其实就是一道小学数学题，它用每家公司的市值除以全部公司的总市值得到一个比例，那这就是每家公司在指数里的权重。当你去投资这个标普500指数基金的时候啊，你的资金会按照这个比例去分配。那也正是因为标普500采用了市值权重，包括了市值最大的500家公司，那它本质上呢就能够反映这些公司的总市值，所以它也被认为可以比较准确反映整体市场的走势。那类似的指数还有什么罗素3000和1000等等。当我们说打败市场的时候呢，往往指的是超越了这些市场指数的表现。好，那我们搞清楚了投资标普500的本质，那现在就可以回答我们的核心问题了，这个标普500的缺陷到底是什么？那我相信大家都很容易理解啊，指数中权重大的公司的股价波动会对指数造成更大的影响。那标普500是市值加权，那这就意味着公司市值越大越容易影响指数的表现。你比如我们现在都知道现在这个标普500里大概30%左右的权重呢都是集中在这几家科技巨头身上，他们有点风吹草动，那整个指数都会跟着波动。那为什么这是个缺陷呢？我们说凡事都有两面性。那标普500的这种市值加权的方式，它确实能够比较好的代表市场整体的表现，但是同时它也会反映市场不好的属性。你比如市场的非理性。我们说市场并不是总是理性的，经常会出现股票被高估或低估的情况。比如有人说现在的这个科技股就被过度高估了，我们处在泡沫里，而其他行业的股票是被低估了。那我们说这种高估和低估它不是永恒不变的，那随着时间的推移市场会出现均值回归，那股价会倾向回到它们合理的价位。那高估和低估的情况会随着时间的推移而被修正。但是这种市值加权会让这种修正对指数产生一种不好的影响，因为你被高估的公司的市值偏大，在指数中的比重过高，所以当他们股价下跌的时候，会对标普500指数产生巨大的负面影响。而那些被低估的公司呢，虽然在价格上涨的时候能够带来正面的影响，但由于他们在指数中的这个权重较低，那这种影响就相对较小。那这种不平衡呢，就会导致标普500在长期里呢回报可能无法达到最优的水平。你比如说2000年的互联网泡沫破裂后，那些被高估的科技公司的市值暴跌，导致标普500指数出现大幅的下降。那这就是我们所说的标普500这种市值加权指数的缺陷。
那到这时候呢，有人很聪明啊，说假如我不用市值加权，换成别的加权方式去创建指数，是否就能够避免这个缺陷，从而打败市场呢？那2013年啊，英国 Cass 商学院的一群研究者做了一个有趣的尝试，叫做猴子随机选股实验。那之所以叫这个名啊，是因为它是基于一个著名的无限猴子定理。那这个定理说啊，假如你给一只猴子足够多的时间，让它随机敲击键盘，它最终是有可能敲出莎士比亚的《哈姆雷特》全文的。那这虽然听起来概率很低，但理论上是成立的。那这背后的哲学就是，随机性中可能会产生秩序。那研究者是如何应用这个猴子理论的呢？他们模拟了1000万只猴子随机选股的过程。那每只猴子呀，从最有价值的1000只股票中随机挑选股票来制作投资组合。那为了避免市值加权的缺陷啊，他们采用了特殊的加权方式。猴子每抽出一只股票之后啊，他们会给这个股票分配等比例的0.01的权重，然后呢再把这只股票放回池子里，然后再抽再放回去，总共呢1000次。那这种抽法就会导致有些股票可能会被多次选择，那有些可能一次都没抽到。你比如，假如股票 A 被抽中了2次，那它的权重就是0.002。那股票 E 被抽中了10回，那它的权重就是0.01。那虽然是有可能有只股票被反复选择了100次，达到10%的权重，但是这种概率简直太低了。那这样分配权重呢，就有了一定的随机性，同时还能大概率避免了那种权重过于集中的情况。那这个实验呢，涵盖了1968年到2011年42年的时间。那为了更加公平的比较，他们还做了另外2个要求。第一啊，他们要求猴子每年都要抽一次。那这是为了更准确的模拟市场指数基金的操作方式。你看啊，这个标普500指数里的股票也不是一成不变的，那有时候新的公司被加进来，老公司被踢出去。那研究者让猴子每年抽一次，就是在模拟权重和股票成分的调整过程。第二，因为猴子是从1000只股票里抽选的，所以啊，研究者选择了是同样追踪这1000只股票的市场指数，而不是标普500来做参考。好，那实验设置好了，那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计算发现，假如你在1968年把$100投资到一个跟踪这1000只股票的指数基金里，到2011年，那这笔投资大概是$4800，那年化收益率是9.65%。那这些猴子呢？结果十分惊人，有一半的猴子的最终值呢，超过了$8700，25%的这个投资组合呢，最终超过了$9100，而最优秀的10%的投资组合，最后甚至超过了$9500。那研究者发现啊，几乎所有的随机投资组合都打败了市场。你可别忘了啊，我们有1000万只猴子。那这个结果就会让很多人开始动心思了呀。那如果随随便一只猴子的投资组合都能打败市场，那我也行啊。实际上，不光你这么想，华尔街的人早就这么想了，也这么干了。那华尔街啊，用各种不同的加权方式来制作了很多指数投资组合，想靠这些打败市场。实际上，我们引用的这个猴子实验的研究的整体的目的，就是去为了验证这些不同加权的指数是否是可以打败市场的。结果发现啊，确实这些基金是能打败市场的，但是这个研究引用猴子实验就是想要强调啊，并不是因为这些基金经理有多聪明才打败市场，而是因为市值加权的指数缺陷太大了，因为随便的一只猴子基金都能打败市场，用不着你有多高的学位或智商。而且啊，研究还发现这些猴子基金也打败了大多数的华尔街的基金。那听到这里，我相信有很多人就有疑问了，就我们老听人说啊，大多数人长期里是无法打败市场的，或者只有非常少数的很厉害的投资家才有可能在某段时期内打败市场。可是这个研究发现，随便一只猴子都可以打败市场，这不是相互矛盾吗？那这就是这期视频的观点，你是可以轻松找到一个能打败大多数人的投资组合的，但是大多数人不敢去做这样的投资，所以大多数人无法打败市场。那这背后的原因呢，并不来自于数字和计算，而是来自我们的人性。就算数据和实验告诉你，大多数的猴子组合可以在长期内打败市场，但大多数人的投资决定是被短期内的不确定性左右的。我们每个人都是不确定性的奴隶。那么再回来看这个猴子实验啊，这个报告发现，
随机投资组合与指数基金的对比结果非常的不稳定，它并不是说在42年的时间里一直在领先指数的，它是一种阶段性的超越和落后。你比如1975年到1986年的10年里，几乎所有的随机投资都表现好于市场，那这很不错啊。如果你买的是这些猴子基金，你会觉得自己很聪明。但是在70年代的前半部分，或者1996年到2001年，那这2段的时间里呢，几乎所有的这些猴子组合表现都不如市场。那作为投资者，你可能会无法抵抗这种阶段性的不确定性带来的心理影响，导致你抛弃猴子组合，去选择大多数人青睐的市场指数。那具体来说这些心理影响有3点。第一，风险厌恶心理，就是当投资表现不如市场时即使是赚钱的，投资者也会觉得自己亏了，本能的产生风险厌恶。而风险厌恶的特点是，同样程度的损失带来的心理伤害远大于同等利润带来的快乐，因此人们很难承受这阶段性的低于市场的表现，即使这种表现可能只是暂时的。第二，社会比较心理。那现在有大量的个体和机构都在投资类似标普500这样的指数基金。那如果你的投资表现不如市场，你的社会比较心理会让你承受巨大的压力，你可能会怀疑自己，甚至被他人嘲笑。你比如 Cathy Wood 的这个 ARK 基金曾经很厉害那木头姐也被叫做女版巴菲特，但这几年 ARK 表现很糟糕甚至都比不了市场指数。那木头姐就被骂成了过街老鼠。很少有人能够抵御这种社会比较心理，谁都不想让自己成为别人眼里的蠢货，所以去随大流选择市场指数是一种更加有安全感的做法。毕竟就算是跌了，那是所有人都跟着跌，你内心还有个安慰。第三，对确定性的追求。那标普500这种市场指数确实是能够给投资者带来一定感觉上的确定性的。那我们刚才说了，这种指数本质上是代表了整体市场的表现，而大多数认为市场的表现在长期里是和经济增长挂钩的。所以如果一个人相信经济会是长期向好的，那么他自然也会相信市场指数长期也会保持增长。那相比之下，像猴子组合那样的指数就无法反映整个市场的表现和经济，它不仅没有确定性，还充满了随机性，人们本能的会觉得不靠谱。所以在这些因素的综合下呢，即使是专业的投资公司也很难去坚持运作那些理论上可能长期打败市场的投资组合。因为一旦他们的表现不如市场呢，投资者就会抱怨大盘涨得那么猛，你给我做的投资组合不仅跑不过大盘，而且你还收那么多的费用，我还不如直接去买市场指数省事儿呢。所以很多客户都撤资跑掉了，导致很多基金在能够证明自己长期价值之前就已经消失了。所以就算 Cathy Wood 真的是女版巴菲特，她可能都等不到证明自己的那一天。她败给的其实不是市场，而是投资者对不确定性的恐惧。就像有句话说的那样，人们要的不是智慧，而是确定性。OK， 那说到底我们投资里最大的敌人还是我们自己所以面对不确定性，我们投资者应该如何去应对呢？那这时候呢，我们就不得不揭晓我这个视频里所引用的那本书了。那它的名字呢就叫做 The Uncertainty Solutions。那我曾经在节目里提到过它。那它对不确定性给出的解法呢，就是采用各种不同的思维模型。我个人很同意这种思路，也非常推荐大家去读一读这本书。但是在我读了很多其他的相关的书籍之后呢，我认为我可以在这本书的基础上补充一些更加广泛的思路和框架。那实际上我更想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面对不确定性，而这个视频呢，它只是一个引子。那很显然我们这期视频无法涵盖全部的内容，所以如果你对不确定性这个话题感兴趣的话，请一定为这个视频点赞评论，那这样我才能够判断制作后续的内容是否具有合理的投资回报比。毕竟我们这是一个讨论投资的频道。不过不管我后续做不做相关内容，那我们社群下个月的读书会呢，都会专门去阅读这本 The Uncertainty Solutions， 去讨论不确定性这个话题。所以如果你感兴趣，欢迎加入我们。好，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